好多预言家都话2024系一个充满动荡、非常凶险嘅一年。有风水师更加系警告话2024系一个上天执法之年，将会有好多意想不到嘅大事发生。譬如有大人物会被暗杀，恶人会被惩罚，恐怖大地震同海啸爆发，仲有疫情同大饥荒。大家好，第三隻眼睛带你看世界。预言家所预言2024年的种种灾难，短时间内都在中国集中爆发了。譬如雪灾刚刚开始，火灾就来了，而火灾还在熊熊烈火燃烧着，地震又爆发了。2024年上周，新疆克孜勒苏州阿含奇县发生 5.3 级地震，震央深度10公里，周边县的震感明显，有网民说被震醒了。中国地震台网正式测定，24号上周6:58在新疆克孜勒苏州的阿合奇县，即是北纬41.12度、东经78.54度，发生 5.3 级地震，震源深度10公里。好多大陆媒体说今次地震的震央附近人口稀少，震央周边的阿合奇县、乌什县震感明显，同时阿克苏地区、克孜勒苏柯尔克孜自治州其他县市都有震感。又是人口稀少，但是稀少到什么程度呢？就不能够公开，只能够含糊其辞。为了对比，我们跟大家找出澎湃新闻今年1月23号针对当时新疆阿克苏地区的地震所发出的相关报道。当时的报道是这样写的，1月23号2:09，在新疆阿克苏地区的乌什县发生7.1级地震，震源深度22公里，震央5公里范围内，平均海拔大约3048米，震央20公里范围内，人口极其稀少。针对今次地震，大陆网民热议话距离震央100几里被震醒了，真是癫了，过年前后疯狂地震，那是什么事啊？大概还是上次 7.1 级地震的余震，由那阵时开始每日都震，一直没停过。这个地方过年前就震了几次了，今次震级比较大，真是吓坏大家。今次地震被指是新疆阿克苏地区乌什县 7.1 级地震的一次强烈余震。1月23号凌晨2:09，乌什县发生 7.1 级地震，震源深度22公里。据当地之前通报，地震造成3人遇难，5人受伤。阿合奇县地处高寒山区，东邻阿苏克地区乌什县。据中国地震台网速报记录，今次震央周边200公里内，近5年来发生3级以上地震，总共339次。而最大地震是乌什县发生的 7.1 级地震，距离今次震央17公里。另外，通过综合整理，我们发现中国新年前后地震爆发的频率明显增加，最少发生了7次地震。我们简单列举一下，譬如1月22号新疆阿克苏地区拜城县发生 4.8 级地震，1月23号新疆乌什县发生 7.1 级强烈地震，1月30号新疆克孜勒苏州的阿合奇县发生 5.7 级地震，震源深度只是10公里。2月15号大年初六，广西河池市的天鹅县发生 4.4 级地震，同一日新疆乌什县、阿合奇县亦都发生地震。其实关于地震，古今中外的预言家好多一致地作出类似的预测。我们之前亦都同大家分享过，譬如世界最年轻的印度占星师阿南德，还有400几年前的法国先知洛查丹马斯，还有爱尔兰的占星年鉴和巴西灵媒朱塞里诺等。下面我们再来回顾一下。
阿南德在2023年3月16号的预测中说，我想讲下另一个重大地震，我们正试图了解地震发生的周期，我想讲一下跟住落嚟几个月内会发生另一次大地震的可能性。根据我的分析，我好确定强烈地震将会在2024年4月之前发生。阿南德说，我还想列举一些特定的日子，那可能不单止是地震，还可能是其他不同的自然灾难，也都有可能发生大洪水，也都可能发生其他的严重事件。因此基于这个特殊的理论，一个历史理论加上占星学的周期性，我想说在2023年3月和2024年3月之间，很有可能会发生一次大地震。阿南德说，在2024年3月之前非常可能发生一次重大事件，我们甚至可以将预测时间延长到2024年4月。这是基于一项先进的研究，使用历史周期的占星模型，我研究了过去的很多地震，并且在这个基础上得出这个特别的结论。所以在2024年4月之前发生这种重大灾难的可能性极高，那可能是一场同水有关的灾难，但是亦都可能只是发生在陆地上。这样如果照阿南德的讲法，同水有关又同地震有关的话，那就应该是海啸了。马来西亚拿督郑博坚在1月14号的预测中就直言，三月地震和海啸的能量特别强，因此他还警告处于地震带的朋友要小心防范。地震就好像大自然的一次次冲击，它可以刹那间颠覆了人类的安宁生活，带来无尽的痛苦和重建的挑战。天灾是我们人类无法控制的，我们即将进入2024的新时代，尤其是在九火运会更加动荡多变，八运的一些能量将会延续到九运，而且是更加强烈的，整个世界将会发生颠覆性的转变，灾难的能量将会提升到历史级别。另外，巴西灵媒朱瑟里诺对2月的预测当中，他在第25个预测就提到，中国2月可能发生强烈地震，并且可能造成人员伤亡。他在第41个预测之中还预测台湾将会在2月爆发尼克特制7级的强烈地震。爱尔兰的著名占星年鉴老摩尔年鉴也都预测了2024年将会出现一场改变世界的大地震。看完这些预言家的预测，大家是不是也都发现，无论是占星师亦或是灵媒，都非常巧合地预测了2024年将会有一场大地震。当然预言亦都只是用来参考的，大家亦都可以根据自己获得的资讯对预言作出判断。我们之前的节目亦都有讲到一些地震之前的征兆，希望更多的人了解并且能够识别。中共国这个地方几乎是全世界的灾难集于一身，而且是一个接一个，特别是过年，中国人都要担惊受怕，一阵间地震，一阵间雪灾，一阵间火灾，还有疫情。但是无论什么灾都避不过一个结局，那就是被中共隐瞒。我们就讲现在爆发的疫情，有不少人感染死亡，而中共就一贯封锁消息，很多真相都被隐瞒。北京目前流感和新冠共同流行，在近日突然上了热搜榜，引起质疑。北京市民透露，过年期间身边很多人去世，而中共就一直隐瞒新冠，既不知道怎样应付，也都没有打算去应付疫情，这令无法获知真相的民众处于焦虑惶恐之中。这就是中共政权制造的人祸，
但是人祸并不单止是这些。2月24号凌晨，再有12人的山东籍渔船在东海海域沉没，只是搜救出4个人，其余人员失踪。第6网民留言说，为什么会沉的？过这个年好多事啊，愿平安。先至年初啫，为什么又沉船撞桥火灾？新年开年好多事故啊，又是撞车又是火灾。2月23号凌晨，江苏南京雨花台区的名上西苑住宅大厦发生火灾之后，死亡人数已经上升到15人，还有44人受伤住院。2月22号，广州市南沙区万顷沙镇的沥心沙大桥被船只撞击之后，桥身断裂，两部车跌落水，至少5人死亡。而就在2月22号，北京历史学家张立凡在 X 平台发文，还要提示2024年5月1号起，器官移植就合法化了，请看护好你的细路，保护好你自己。天下哪是有这么多老死亡啊？除了眼角膜可以等人死了之后移植，其他器官移植全部都需要活体移植。网易新闻，每年有250万人神秘消失，人没了，器官流入黑市。每年20万儿童失踪，有些细路重新为人子，有些沦为赚钱的工具。网友在 X 平台说，李强总理做的好故事。据中共中央新华社2023年12月14号电，国务院总理李强日前签署国务院令，公布人体器官捐献和移植条例，由2024年5月1号起实施。亦都是在2月22号当日，大陆华龙网发表了一篇文章，题目是《送别小天使，重庆两名儿童不幸离世，捐赠器官救助7人》。文章讲的两个细路，一个只有14个月大，而另一个只有7岁。而且最近的报道，我们先不要说失踪的，说突然意外离世的，而且捐器官的，几乎都是中学生、大学生等。似乎这类事件正在逐渐增加。为什么一说人体器官捐献和移植条例即将实施，这类事就开始频繁出现呢？咁唔值得我哋认真思考吗？毕竟咁系关系到每一个健康嘅中国人嘅生命。所以话想平安度过2024，大家仲系多啲了解真相，早啲醒悟。就好似香港风水师风水豪所讲噶，要避开天谴之年嘅大惩罚，就要做个好人，远离邪恶，唔好同邪恶太多交集。邪恶就是中共，想要避开天谴之年的大惩罚，就要做个好人，远离邪恶中共，退出中共组织，才是避难的良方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和大家谈到这里，我们下次见吧。